six, seven, eight, 9-10-11 how many time did 王牌三 G 女团呢，可以说的也是我们酷狗音乐跟酷狗直播联合打造的一个，呃，也是国内首唱的电子国<对>风的众多女言的祝福。不知道今天他们会在我们的盛典当中有什么样的成绩，或者说会有什么样的殊荣，或者说什,什么样的？<咯>是，来有请有请我们的三 G 女团到这边来。嗯、天哪，点击量上大百万的，可以说都是流量型哦。对，谢恩的话，其实我们发布了很多支 PV 还有 MV，那最值得一提。嗯嗯 刚刚一直提到的《静明月》了，啊、对，然后还有《如梦令》和我们的新潮贺岁单单曲，呃，《团团圆圆》，对，也是非常非常喜庆的一首歌，然后是希望给大家带来呃很不一样的新年的感觉。准备一下，然后、嗯 哦、就是在那边打跳的时候，稍微有一点。嗯、你是梦里那双鞋，才会有喜欢你的理由。我还没有叫呢，你怎么听到、啊？我要叫你，嗯、你要在，我们表演，<laughs> 对，你们感染的时候，就在下面。 我觉得我们以后可以配一个尖叫机，来一个粉丝送一个，来一个灯牌就这是自制的灯牌吗？上、啊、我写上、啊，我看到没有灯牌。哎呀、啊，小偶、啊、像我在上面不是很不好意思叫，的是没事，我有这个。啊 好，你转。本来是下一个小彩旗，这里小彩蝶，小什么蝶？小蝴蝶？不是，不是，是呃大蝴蝶，巴丽。啊，好晕啊！你太傻了，你是不是晕倒了？快点，男生。英雄。妈呀，晕了，晕了。我看见你眼。

飘散摇曳，你就是你染红了醉。 团，我们是恩熙，我们是恩熙，我们是恩 g 团，谢谢 <in dancing>、uh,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团长，欢迎大家给我们恩熙女团投票啊，啊！ 音乐盛典，他们是亚洲首支电子国风女团，二零一七年度代表作《寄明月》、《奇妙寻风》，争霸二次元音乐圈。他们单曲屡屡跻身酷狗音乐飙升榜前十强。舞台很耀眼，有你的微笑，他们就会勇敢向前。二零一七酷狗直播年度音乐盛典最具突破人气组合 S I N G 女团。 恭喜 SING 女团获得二零一七酷狗直播年度音乐盛典最具突破人气组合奖，恭喜他们！来，有请我们的 SING 派一个代表来说一下你们的感言。今天非常开心，在这里，在今晚，可以获得这个最具突破人气组合奖。那首先呢，要感谢酷狗直播，感谢酷狗音乐给予我们的肯定。 也感谢一直以来在背后帮助我们的工作人员们，还有来到现场以及正在收看直播的我们的粉丝们。这种这种新的曲风的话，有什么感受吗？新的感受？其实就是不瞒大家说、啊，我们在筹备这一次专辑的时候，这次单曲的时候，内心其实是非常忐忑的，各种游戏呀、啊、逛街呀都会有。 对，除了我们去逛街啊、吃吃喝，看电影啊，我们的公司的那个舞蹈房有麦克风，都会变成我们的 K 歌了。<laughs> 是吗那平时的话，姐妹们在一起会聊起八卦啊什么什么？女生的小秘密，别 <laughs> 想，想我 <laughs> 就是不停的点。好，嗯，其实大家平时都女生聊什么，我们也聊什么，哪个小哥哥好看，我们都会聊的。那现场哪个小哥哥好看？ 在一八年的话，有没有什么新的小目标跟大家讲一下，提前透露一下。其实呢，我个人的话，在那个二零一七年的时候，有参加过那个网剧的歌曲录制。对对。然后呢，我希望我们大家二零一八年的时候会有更多这样子的机会，然后还有综艺啊、影视方面，希望多些发展吧、啊。对，然后希望大家都加油。然后我们集体呢，最大的一个目标肯定是。 让我们在零七年更加的优秀，然后让更多的人知道我们 S N G，喜欢我们 S N G，喜欢我们的作品，然后请大家多多支持。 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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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 <laughs>，这是下一个准备，下一个准备，下一个准备！还有个乱叫出来的是谁？谁？什么东西？哎呀，哎呀，戳脸上了！